懒汉偷听倒是说话，把父亲葬在龙穴之中，日后成为开国皇帝。点击订阅爱观历史，情到深处加个关注。历朝历代的皇帝都是非常重视风水的，无论是开国皇帝还是之后的皇帝都是如此。历史上很多皇帝选择皇陵都是不惜代价的，大部分皇陵选择的地方都是依山傍水的。不过风水这个东西不可不信也不可全信，这就要仁者见仁智者见智了。在残唐时候，皇朝起义攻破长安，将满朝勋贵屠戮一空，曾经的公卿们的尸骨都在街头堆着，再看不出曾经的富贵荣华和显赫。可以说皇朝虽然没有坐上江山，但是他一手开启了乱世的序幕。这个落魄秀才将汉朝以来的世家门阀尽数诛灭，而在唐朝征讨他的战争中，五代十国的开国皇帝们都趁机崛起。前蜀开国皇帝王建家中不过是卖饼的人家，投入军伍，在皇朝之乱的时候借机夺取蜀地，做起了前蜀的皇帝。在王建投入军伍前，还曾经有过落草为寇的经历。这样劣迹斑斑的人物，如果是在唐初只招募良家子的时候，连从军的资格都没有。可是大唐王朝已经是日薄西山，哪里还能有这么多讲究。据说王建少年时候不过是家乡的懒汉闲人，但是有次他偷听到某个道士说话，指着某个地方说这里是龙穴，如果葬在这里，子孙肯定会出帝王。于是王建就留了个心眼，把地方记了下来，在父亲死后将其埋葬在这里，后来果然做了帝王。不过王建的这个皇帝水分还是不小的，不过是偏安一方的小朝廷而已。在古代，这类割据一方的势力不过几代人的国祚，大一统的中原王朝不会承认这个小朝廷的谥号，对其帝王的称呼就是先主和后主。比如说李煜作为南唐的末代皇帝，世人都称其为李后主。当然这个龙穴故事可就不一定是真实的，在五代十国残唐的乱世之中，王建崛起前不过升斗小民，谁会去继续他的生平？因此这个故事如果不是出自民间的拜官野史，就是王建自己口述编造的，目的就是强调自己天命所归。蜀地在古代向来是偏安的地方，唐朝后期皇帝出逃长安，目的地都是益州川蜀。可以看出王建内心同样只想着能够安心在这天府之国安享富贵就好，何必参与天下的战乱逐鹿之中。不仅如此，王建的年纪已大，他称帝的时候都已经60岁左右，选定的继承人太子王宗衍整日斗鸡走马，让他不由叹息说，我百战而立此基业，此辈难道能守之乎？我经历数百征战才建立起这番基业，这样整天嬉闹的家伙难道能够守得住吗？五代十国在后世被改编成残唐五代演义等话本故事，就像三国演义一样，添加了神话色彩在其中。王建出生于晚唐，他是河南徐州人，王建的祖先是普通人，所以他那一代人也是如此。然而王建很懒，不知道如何勤奋。那时王建没有想到他的命运会改变，命运似乎跟王建开了个玩笑。王建的前半辈子他都懒于做事，其次是偷鸡和摸狗，不管怎样他做了坏事，不知道如何勤奋。那时王建是这个家庭的长子，当时他的父亲病得很重，不能去上班。那时王建去了他家的田地，面对家人的田地，王建一直很担心。自从他长大以后，王建从来没有这么担心过。他当然不知道任何龙穴，其次风水也不知道，倒是离开后王建标出了这个地方。不久之后王建的父亲病重，王建把他的父亲埋葬在石头标记的龙洞里，没有父亲的催促，王建不敢忽视他家的田地。那时王建已经属于节省时间的特使，可以有自己的行政系统。唐朝灭亡后被朱文所灭，看到唐朝已经灭亡，王建选择了自立为王。那时王建建立了大蜀，王建成为了大蜀的开国皇帝吴颖盛瑞。王建在位期间，他努力控制局势，注意农业和桑树，修建水利和扩大领土。王建从一个普通的低级武将到割据一方，建号称帝，只用了短短的十余年，其背后的过程值得我们分析与探讨。一、西蜀为边缘地区，非中原可完全控制区域，为有野心者带来了先天性的地理优势，那么这种优势王建是如何利用的？二、王建对于夺取和建立政权的时机与局势是如何把握的？三、虽然蜀中自成一系，但也不能不忽略外部的中原政权和内部其他势力，各方面的互动是怎样进行的，有何特点？四、这种互动对于五代十国政权间的交际交往有何招式？
以上问题需对王建巨鼠的始末作有重点低分书。一级对王建自立前后与各政权的交际互动进行清楚认识，才能做出解答。本文先叙其过程，再根据其特点剖析其因果脉络。当王建谋得两川之时，中原的形势也在变化并趋于明朗，那就是唐王朝即将灭亡，各藩镇争相谋主中原。这时的王建除了名义上的唐皇帝，还要面对凤翔、李茂贞、河北朱全忠等几大强权，以及处理好与南方的荆南等势力的关系。其沟通东西交际南北的活动开始变得频繁，对李茂贞先击之以兵，再诱之以利，后合之以婚，几乎玩弄于股掌之间。对荆南等尚未成大事者公交兼施，尽力收服，对朱全忠先尊后卑，但无力撼动，对晋王刻意巴结而不得其助。这其中有的是情势使然，有的却是王建及其幕僚谋划所为。王建的成就还与其个人能力有密切关系，这些能力构成了他对内对外交际的重要基础。王建的能力首先表现在如上文所述，能够招抚蛮动，为之卖命，且在面对劣势时有远见卓识。其次，隆纪元年詹扎欧，王建攻琼州，陈敬轩派大将杨如助战，杨如看到王建兵力的强盛，竟然就此遂率所部出将，从侧面证明了王建统帅军队却有过人之处。再者，王建二次攻成都，成都窘急，田令孜试图以旧情说服王建，王建的说法是欲使田令孜改图，不外乎求掌握实权，由言让位于我耳，足见王建之雄才多机略，又官人志向，看其对待敌人如何，亦颇可见端倪。王建攻下成都后，与田令孜和郝如初暂且不说，在安置陈敬轩部署一事上也表现出极有用心，陈敬轩将左有气干者间接礼而用之，最后王建被封为西川节度使，大业初成，仍能不骄不奢，更为难得。另外，王建善用文人谋士建议，前文已述，而且蓄养甲子多人，大部分都是将才，也能看出王建笼络人心的能力。蜀中天险之地利只是一个先天优势，并非人人占有其地都能成事，如陈敬轩者实力不可谓不强，但却丧失天子之信任，下失将士之拥戴，又不能经略好与东川顾雁朗、凤翔、李茂贞等的关系，所以失败。反观王建，正是因为规避了陈敬轩的这些短处才能成功。一个政权的存在必然要与其他政权发生交际关系，这种必然里甚至很大程度上含有不得不然的成分，无论主动还是被动，只要当权者善于变通，是能够经营好一地的。唐末藩镇虽拥兵自重，但真正论起综合防御实力却是不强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单纯靠军事力量长期保有一方是比较困难的，交际的必要性就凸显出来了。王建交际诸镇，从效果来看是实实在在的，一对外稳住了中原，对内壮大了自己。从西蜀政权的发展过程来看，此时的交际除了遣使双方将士奔将之外，出现了婚媾质子等现象，而这些都是五代十国时期交际内容的重要构成。再者，围绕某一事件或一段时间之内，交际行为往往并不是双方的，而是多方的，即牵扯着几个政权间的互动博弈，其中的细节复杂多变，相关的人物命运与时代关系也颇为值得注意，这是五代十国政权交际的一大特点。总体来说，前蜀比较全面地反映了唐末政权交际的面貌，是为五代十国政权交际的先声。王建的传奇经历你怎么看？评论区告诉我，期待你的观点和评论。点击订阅爱观历史，情到深处加个关注。